这小子，怎么样？这次回来有什么打算？法国本来就不想去，您非让我去，我也去了。现在我回来了，怎么，又要替我安排人生啊？你年纪也不小了，是不是该考虑婚姻大事了？这男子汉大丈夫，哪有没有立业就成家的道理啊？这话我爱听啊！ 哎，我跟你说啊，我在法务部给你谋了个职位。不是，等会儿，您说哪儿？法务部？不是说好了吗？我送你去国外学习法律，那就是为了现在回来派用场的吗？我以为您随口一说呢，您还真当真啊？我不去。你不去，那你说，你要去哪儿？只要我能帮得上忙的，我一定帮你。 我自有我的安排，您不用管我。什么叫你的安排啊？啊，逛街，看电影，写小说。写小说有什么不好的？我跟您说啊，我这趟从国外回来，我就是要写一篇关于上海滩的小说。幼稚，怎么就幼稚了？您知道我要写什么呀？我写的是江湖。哎呦，越说越大。你知道什么叫江湖吗？ 你以为在国外看了几部电影，你就知道什么叫江湖了？还是幼稚。法务部挺好的，去不去？不去。行，不去也行，咱们就把工作这事先搁一下，要不这样，你先跟淑媛订婚。不是，您凭什么安排我跟淑媛订婚啊？你不是说你们俩挺投缘的吗？哦。 我投缘就要跟淑媛订婚，那我觉得我跟我们家张妈还挺投缘，您怎么不让我跟张妈订婚呢？这么大的人了，张口就爱胡说八道。都什么年代了，还搞父母包办婚姻，还法务部长成天标榜自由。你想干什么？你既不想工作，也不想结婚生子，难不成你天天往街上逛，写你的小说，写一个风花雪月的事儿？这样下去，你都成纨绔子弟了。我怎么就是纨绔子弟了？ 您信不信我能自食其力？哼，你要不是我的儿子，你出去挣一个子儿我看看。您真别瞧不起人，我告诉您，我长这么大了，我还养活不了自己吗？我就让您看看，我到底是纨绔子弟，还是可以自力更生的男子汉。你这是跟我打赌吗？还需要打赌吗？我用事实证明给您看。证明？我看你拿什么跟我证明？ 老爷，少爷出去了，让他去，看他能蹦跶几天。他一边走，还一边念叨着要自力更生呢。哎，他要能自力更生，我高兴还来不及呢。这辈子、下辈子，我做鬼都不会放过你。我们亲家都是因为你。 世维，别害怕，别害怕，别害怕。没事，没事，没事啊！又做噩梦了。这刚吃着安眠药，才睡一个小时。我没事，我出去走走。哎，世维，要不你就听赵医生的话，你把你的梦说出来，说破了以后就不会再失眠了。没什么可说的。你刚才是不是又梦到你前妻了？我听你喊他的名字了。 别别别，你别动啊！好些了吗？好多了。哥，干嘛把我接到这儿来啊？我回家养伤就可以了。这不，给你和金姐添麻烦的吗？说什么话呢？咱们都是一家人。
你为我受了伤，你不来我家里养伤，去哪儿养？哥，什么都别说了。哎呀，这次应该是你十年来受的最重的伤。是啊，一转眼十个年头了。哥，按照您的吩咐，人我都布置好了，您放心。 绝对没有人敢到咱金武台来闹事。对了，下午袭击咱们的到底是谁呀？他们说什么烟土生意。大哥，您吩咐过，咱不和水哥抢生意。咱们一直和水哥井水不犯河水，这回在咱们自己的地头出了事，一定是事出有因。大哥说的对啊，以今天这些人的火力，想把咱们几个干掉。 易如反掌啊！在我看来啊，他们就是放了几枪人就跑了，像是给咱们一个下马威。会不会是跟竞选商会主席有关？竞选商会主席那也是庞大昌跟水哥竞选啊。行了行了，你就别操心了，不会让你白白受苦的。嗯，好吧，来休息。 照顾好大哥，也不知道娘跟大哥现在怎么样了。哎，既然下定决心，就一定要坚持下去，不许多想。哦，哟，姑娘，挺面熟啊。哎，你说是不是在哪儿见过呀？ 时刻要注意自己的形象。是，咬牙人烟嘛，有个好货。上好的云土，刚从灵世维的善堂搞到的。善堂？善堂不是帮人戒烟、收养孤儿的地方吗？怎么可能？这你可就有所不知了吧？灵世维为什么开那么多家善堂啊？明着是积德行善，暗地里。 是偷偷的卖鸦片呐！怎么了？这么生气啊？我问你，咱们善堂是不是有大哥的人？是有几个人啊？大哥怕善堂人手不够，就派了几个人过来。大哥的人能不用就别用。有什么问题吗？ 我知道水哥为什么袭击我们了。为什么呀？大哥利用我们的善堂贩卖鸦片，抢他的生意，他当然不高兴了。大哥是说他想做鸦片生意，但是也不至于在我们善堂做这个。行了行了，什么都不要说了。在水哥没有让警察来找我们之前，你把大哥的人全撤掉。 我一会儿就通知撤了他们。这个事情，我是真的一点都不知道，我没有跟大哥一起合伙弄你。我相信你，如果我和大哥产生了分歧，那个最伤心、最难过的人一定是你。不过话说回来，金凤，卖鸦片，即便是跟水哥的利益没有冲突，那也是伤天害理的事。再说了，风险极大，咱们真的干不来。我明白。 可是你不是不知道，大哥那个脾气，再加上现在外面又传的风言风语的，我也听说了，说我是跟金月婷混出来的，现在翅膀硬了，要把大哥甩掉，我是那样的人吗？你胡说什么呢？
好了，别说了，麻烦的事情我来处理，你全心全意的打理好进物台。哎，您请，姑娘。姑娘，这是房租最便宜的房间了，每天5元。5元？能不能便宜点啊？这个不行啊，这是老板定的，我说了不算。哎呀，前面那个巷子只要3元钱一晚呢。 我们这个旅馆虽然小了一点，这设备也简单，但是我们这住的可都是正经人家，隔壁哪个旅馆可什么人都有。姑娘，你可千万不能去那儿住啊！我当然知道了。哎，姑娘，您说什么？没什么，真的不能再便宜点儿。姑娘，你要是不租的话，那……哎，别，我租。哎，那，您先付3天房租。哦。 谢谢啊，早点休息啊。不知道还能撑几天，那也要撑下去。船到桥头自然直，我一定会考上进舞台的。金姐，面试的人挑选好了吗？让我看看。挑选好了，请金姐过目。 不错，你是燕姐推荐过来的人，我们挺放心的。我跟林老板呢干过不少行当，就唯独这歌舞俱乐部吧是头一回做，以后进舞台啊还得多靠你。金姐太客气了，我离开这个圈子有一段时间了，多谢金姐和林老板给我这个机会，我一定会好好珍惜的。程英。 贴了张学生照就来应聘啊？有必要让他来面试吗？他这上面没有写上海的地址，写着我会自己打听，说明他不是上海本地人。我想他家庭条件不富裕，所以连张像样的照片也拿不出来。那就更不应该让他来面试了吧？你看他这张学生照，虽然不是什么好相机拍的，但也能看得出。 明眸皓齿，是个美人坯子，而且他大老远来面试，家境又不富裕，这样的人比较容易服从公司的管理，也肯努力上进。有点道理，那就让他来见一下吧。沈巍大哥，怎么又是你啊？不是都说了吗？关于面试的时间，公司会提前通知的。我在申请表上写的。 我会亲自来打听有没有被面试的，所以您能不能帮我查一下呀？有面试资格的人，公司已经提前通知了，并且今天下午2点就是面试的时间。今天下午就面试啊？哎呀，他们是不是忘记了呀？你没有收到通知，就说明你落选了。哎，那你就让我自己进去问清楚呗。这里不是谁说进就能进的，请吧，走吧。 哎，干嘛干嘛！我求你了，大哥，让我进去问一下吧。不行不行，跟你说了多少回了，你就让我进去问一下。不行，进去问一下啊！哎哎，哎，你没事吧？我是来报考歌舞团新星的，我想来打听一下，看看有没有面试资格。有没有机会？公司已经提前通知了。我在上海没有通讯地址，所以我在申请表格上写的，我到时候会自己来问的。你叫？我叫程英。程英是吧？ 是，今天下午2点，你到酒楼来面试吧。真的，谢谢美女。哎，不是，谢谢经理。走吧。嗯。好了没有啊？你当这是烤白薯呢？一大早就来接我的报告暗访，葫芦里卖什么药？ 拍什么珍贵作品了？还有多久好？好了好了好了，哎，这才是你的珍贵作品吧？啊，这么漂亮小姑娘你不介绍给我，太不厚道了吧你？我都不知道上哪儿看见她去，介绍给你。我今天来其实不是让你给我洗照片的。
我是有件正事要跟你商量。服务员，这个我要试一下。谢谢啊。谢谢啊。小姐，您的衣服。 我要的，刚才你妈妈说你要试这个。既然都拿来了，那就试试。好，这边请。小姐，这裙子很适合你。谢谢啊。如果再配上这双白鞋，就更漂亮了。是挺好看的。哎，这套多少钱啊？这裙子56，鞋子23。 一共79，这么超值啊！这裙子和鞋子是国外货，物有所值。我所有的积蓄也就60多块，就算不吃不喝，我也买不起。那个，你先帮我放到那边，我再看看别的，一会儿一起买。好的，谢谢。怎么办呢？ 离家出走大少爷，你不是开玩笑的吧？这有什么呀？离家吗？出走了？是兄弟，我劝你一句，消停点，赶紧回家，别让你们家老爷子操心了。就你这生活做派，还出来闯天下，出两天再把你自己饿死。华茂哎，你怎么不上天呢你？哎呀，兄弟之间有难应该互相帮忙的嘛。我也知道我住的那个酒店很贵，不应该去住，我这不来找你商量了吗？ 就你那儿吧。呸！我们家跟华茂一比，那就是一狗窝。容不下你这大菩萨。这狗窝啊，我还就没住过，我应该体验体验的嘛。去死！你有情况，你有情况，所以不让我住，我能有什么情况？你让我住你家？你要真住我那儿，你爸问起来我怎么说？你管他呢！你是我兄弟还是他兄弟？我是个自由人，不应该让任何人束缚的。 话虽然这么说，愉快的定了。对了，你帮我去你们报社问问，看有没有适合写文章什么职务的，给我找一个呗，我不会拒绝的。价钱方面好说，够我生活费就可以了。够你生活费啊？ 我把包顺卖了，然后把钱都给你。怎么去？哎哎哎哎，干嘛啊？单给我买了。哎，不是，干嘛去啊你？程小姐，先生，怎么是你啊？这么巧啊！没想到上次我们匆匆一别，能在这儿相见。 真是有缘分呐！上次车票的事情实在是对不起啊，我本来是想等那些坏人走了就出来把车票还给你，可是谁知道我遇到了一个从上海回来的同乡，他说我外婆在上海病重了，我一时担心我外婆就上火车走了，对不起啊。哦，原来是这样的，嗯，高先生。 嗯，没事儿。1、2、3。其实我这些天一直很内疚，做人怎么可以这样呢？你放心，那个车票钱我一定会还给你的。然后呢？然后吧。 我现在要去医院看我外婆。哎，高先生，其实跟你说实话吧，我也是走投无路了。每次在最困难的时候，老天爷都会让我碰见你，你一定是我的贵人。我也这么觉得呀。那你说我这贵人到底有多贵呢？这次值多少钱呀？80块就够了。80？嗯。啊。那上次的车票还有12块，
加上这80，一共就是92。您放心啊，等我外婆病好了，我一定会想办法还给你的。我给你100块钱，你不用客气了，好不好？够吗？太够了。真是天无绝人之路，这下就有面试服装了。谢谢高先生，您实在是太好了，您的大恩大德我一定不会忘记的。肯定不会忘记，我陪你看你外婆去吧。哎，别，我外婆住的是传染病房，不安全。那怎么行呢？我既然是你的贵人，怎么能只出钱不出力呢？对不对？太不仗义了，过意不去呀。不，这真是太麻烦了。你确定？我确定。那我以后怎么找你啊？我就住在3一路的宾馆，你可以随时来找我。我今天就等着救命，我先不跟你说了啊。不是，我走了。100，传染病会传染的。您的东西啊，谢谢。小姐，我来买刚刚那个裙子还有高跟鞋。我等你半天了，以为你不买，我就把东西放进仓库了。那你快帮我拿出来，我急着用。好的好的，您稍等。哇，你的东西，这里是80块啊。哎，小姐，找您1块。小骗子，骗我钱买衣服，还外婆生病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把我那袋给我。先生，你的衣服。金舞台，他来金舞台干什么？肯定是去金舞台换衣服。进去看看。先生，请留步。金舞台目前正在装修，暂不待客。那刚才那姑娘为什么可以进啊？那姑娘是来参加选拔的，目前正在面试。你要是找她，请门口稍等。不是，她是来参加比赛的。对。不是。他不能拿那身衣服参加比赛，他那身衣服有问题。他衣服在我这儿呢啊，不行，我给他送去、哎。先生，不好意思啊，今天的面试至关重要，您绝对不能进去。不是，我把这衣服送进去，我马上就出来。哎，真不行！你要是再这样，我们就要请人了，好吗？门口稍等，谢谢。请。你好。你谁呀？我程英啊，我来面试。程英是吧？你好，我叫丁莹。你好。你前面只有2个人啊，赶紧换衣服。哦，在那边啊。啊，谢谢。旧的不去，新的不来。程英，没事的，加油，一定没问题的。太可惜了，还好买了一套新的。怎么会这样？程姑娘，你交朋友方式实在特别，那我也跟你开个小玩笑，钱呢不用还了。明天中午来之前的咖啡厅见面，我将你买的衣服给你，文中上。混蛋，我跟你没完！舞台的照片都给你拍好了，保证效果非常棒。真是太感谢你了，等我们金舞台正式开业，还要请你多多帮忙啊。这是哪的话呀？这块是我们金舞台的演员候场区，你可以在这儿拍点照片啊。可以啊，当然了。那你先拍着，我先去忙了。好嘞好嘞，谢谢啊。谢谢啊，下一位啊，程英，你好，程英人呢？哎，在。快点啊，程英之后是王阳，王阳准备了啊，快点啊。
是来面试的吗？哎呀，真喜欢呀！是啊，是的，太大早了。王阳之后，不是程英，你确定穿成这样吗？我不是故意的。你当进舞台什么呀？你看看你穿的，你当进舞台什么地儿啊？菜市场啊，卖菜的。你走吧，啊。下一个，别，大哥，我求求你了，我是拼实力，不是拼外表的。你给我个机会，让我试试，让我试试，我来都来了。你愿意丢人现眼是吧？请。谢谢大哥。下一个。哎，大哥，大哥，这个带不进去，你帮我拿下啊。不是你，太可笑了。赶紧候场。大哥，跟金老板联络过了，他说他一会儿过来跟您详谈。无论如何，让他把鸦片从善堂撤出来。好，林世伟，怎么了，警官？你就是林世伟，没错。你借办善堂之名卖鸦片，跟我们走一趟吧。你们想干什么？行啊，走。嗯。天哪，这舞台怎么这么大？怎么还有这么多灯？穿成这个样子，还有我的鞋，真是想藏都藏不住啊！好想找个地洞钻进去。这位选手，准备好，你就可以开始唱了。介绍一下你自己。大家好，我叫程英。有过什么表演经历吗？没有，但是我可以学啊。谢谢你，你先回去吧。那个，哎，老师，我想问一句啊，我今天准备的不是特别充分，我回去勤学苦练，还能不能有机会啊？金舞台的大门是为所有人敞开的，下一个吧。谢谢。啊，进去吧。林老板，干什么呀？退什么退？林老板，我们俩都是善堂的员工。啊，是。你们是金大哥的人吗？林老板，金老板让我们在华人堂贩卖鸦片，这我们俩也不能不干呀。我终于弄明白了，难怪水哥会警告我，不让我碰鸦片，是你们干的。哎，这怎么办？是。我跟你好好说啊，首先，我不知道你要拿这身衣服参加比赛，不然我也不能。我跟你什么仇什么怨？你干嘛要这么耍我？能不能小点声，小姐？能不能讲点道理？是谁先骗谁的？
你不帮我可以直说呀，你知不知道你这样恶作剧断送了我的前程？哎，那你要这么聊的话，我就没办法了。哼，要怪也只能怪你自己，谁让你先骗我的？恶作剧是吧？我也会。懒得理你。啊，叔叔！你干嘛你？你不要把我带走了！出什么事？什么事？没事。世上有80岁的老奶奶要照顾，下有6、7岁的弟弟妹妹。你要是把我卖了，我们家就没有人干活了。赶紧给我起来！你嫌不嫌丢人？哎，我告诉你啊，你在这儿我可就……怎么了？警察先生，他其实……警察叔叔，他是人贩子，他要把我卖到外地去。人贩子，你别听他胡说八道，我才不是什么人贩子呢。我没有说谎，他那还有我的衣服呢。你别继续演戏了啊。我没有骗你，里面有一套裙子，一双鞋子，还有一条珍珠项链。他先骗了我的火车票来到上海，然后又骗了我100块钱去买了。哎，骗子，别说了，拿过来看看。人贩子。我没有说谎。得了，先跟我走一趟。不是，凭什么呀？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抓起来！万一这事传到我爸那儿，就麻烦了。我钟阿文，你知道吗？我管你是谁啊！走！哎，别动手啊！出去！好，程英，我一定会找你算账。走。就算是犯人，你们也不能这么对我啊！我懒得跟你一般见识。老实点啊！谢谢警察赏饭，谢谢警察赏饭啊！老人家，您没事吧？怎么这么开心啊？坐牢就有饭吃，还能不高兴吗？你没饭吃，为什么不去善堂呢？为什么把自己弄到监狱里来？哎，这世道，现在的善堂啊，都是鸦片馆了。明里做着善事，暗地里呀，都在卖烟头。死老头子，说什么呢？我又没说错，我带着孙女逃难到此，还以为仁和善堂是个什么好地方，我就把孙女送进去了，以为能管吃管喝。过几日我去看她，竟然人不见了，还都没被发现。你再胡说八道，信不信我弄死你？你那么大声干嘛呀？我们俩说碍着你什么事儿了？你给我让开！哎呦，打！死哪去？动手是不是？一起打！干什么？哎哎哎！住手！老人家，没事吧？没什么事。您刚才说您孙女叫什么来着？她叫林红。你是？林红。您不用管我是谁，不过我向您保证，等您出去的时候，您的孙女会健健康康的，啊，在仁和善堂等着您。哦，谢谢你啊！来，谢谢，谢谢啊，谢谢，谢，嗯，刚才谢了，我叫高，钟阿文，你呢？真是没想到啊，这个善堂原来是藏污纳垢的地方，真是令人心寒。说不定是善堂老板身不由己呢。这江湖里的水可深着呢，水再深也得按照规矩来。俗话说得好，没有规矩呢，就不成方圆。那你觉得这善堂老板该怎么办呢？这世界分两种人，一种是遵守别人规矩的人，还有一种就是定规矩的人。那想要自由自在地干自己想干的事儿，那就得成为第二种人。说的好像有点道理。看来当好人最重要的不是善良，而是要有本事，否则善良会成为弱点。你这说的也偏激了。你有人保你，走吧。得嘞。
哎，不是你，报告局长，林侍卫带到。王局长，坐吧。你就是林侍卫啊，面子不小啊，连商会主席亲自为你打电话。王局长。哟，金凤，你怎么来了？给您添麻烦了。嗨，哪里哪里，您大哥身体还好？劳您费心，都挺好的。听说嫂子快要生了，给嫂子带点营养品。哎，您太客气了，以后有事儿啊，让岳庭兄给我来个电话嘛，不要麻烦商会主席了。那没什么事，我们就先走了。可以可以，慢走。告辞了，请留步。再见再见。有粮，大哥，去仁和善堂。哎，侍卫，去善堂干嘛呀？先回家洗个澡，换身衣服，去去这身晦气。还是先去善堂吧，有些事放不下。行吧，去善堂。要不，我们走后门吧。人都去哪儿了？抓的抓，跑的跑，都不见了。可是那些孤儿，还有那些老人，他们都去哪儿了？对了。有一个叫林红的小姑娘，你听过吗？大哥，算了。有粮，我们去别的善堂。侍卫，我们的善堂都被关了，因为鸦片的事情，以后也不允许我们开善堂了。不会的，想想办法。我去找人谈谈，没有用，他们只会跟商会主席谈，别人说话都不顶用，这是规矩。规矩，好一个规矩！那林红，那些孤儿，那些老人该怎么办？侍卫，你干嘛非要在这件事情上这么较劲呢？你不也说了吗？开善堂是维护我们的公众形象，只能照顾他们一时，也没有什么用处。不要自己骗自己了。我没有自己骗自己。善堂变成这个样子，你不难过吗？这是我们辛辛苦苦建立的，花了3年的时间，全毁了。谁在唱？
情歌，此曲一点一滴随心飞，一边唱一边在想，有谁能懂这伤歌？听到你唱这首歌，心中莫名多了些伤悲，怕是谁曾让你心碎。去恨过，最后只剩下罪过。